Hello， 大家好，我是娟娟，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部黑暗讽刺短片，把美好撕碎给你看。废话不多说，故事开始。夕阳西下，落日余晖将天边照得昏黄，破旧的城市被橘色的天空映衬得更加萧条。一座普通的居民楼里，豆豆正美滋滋地看着电视，沉浸在幸福唯美的童话世界。电视正播放着小熊宝宝动画片，五只彩色小熊手拉手欢快地跳着舞蹈，熊宝宝的脸上洋溢着幸福快乐的笑脸，仿佛他们永远没有烦恼一般。真好看，豆豆小手一抖，按下了遥控器，看看其他频道。另一个频道里的变形金刚正英勇拯救被怪物侵占的城市，海陆空三种变形金刚全部出动，首领一柱擎天更是两手左右开弓，指挥手下英雄们将怪物一网打尽，真帅气。豆豆再次换台，一片庄园之上，小朋友们在草地上肆意的奔跑，清澈的湖水，蔚蓝的天空，清新的空气，帅小伙推着心仪的女孩荡着秋千，一片欢声笑语飘荡在山间。还有的电视台呢，在演《勇士战恶魔》，有的台在演《小猪的快乐生活》，有的台在演《猫咪永远抓不到老鼠》，有的台在演《超人维护世界和平》，还有的台在演《兔子们的幸福和谐社会》，每个节目都是那么的精彩。有选择恐惧症的豆豆真不知道看哪个好了，可随着频道不断的换来换去，屏幕上的画面也跟着慢慢的有了变化。此时已是午夜，童话里的情节貌似结束了，不知为何好像是出了意外，电视台不小心把镜头外动画角色们的真实生活给播了出来。只见小熊眉头紧皱，撅着嘴巴放着眼前的美食不吃，互相的推搡起来，将弱势一方的小熊推倒后，强势的一方指着对方鼻子骂了半天，撤走了共享的蛋糕，举起了民族仇恨的牌子，还在双方领地中间建起了高墙，如果谁敢越过来，格杀勿论。豆豆实在是看不下去，看别的吧。画面定格在了兔子的幸福和谐社会动画片，只见兔子们举着游行抗议的牌子，有的牌子上写着我们不能养活穷人，但我们可以资助战争，还有的牌子上写着我感觉很生气，虽然兔子们在抗议，但并没有人干涉他们，一切都是那么鸟语花香，和谐美好。可突然从远处冲出了一群警察，乒乒乓乓动用武器暴力执法，将兔子们强行缉拿归案，吓得豆豆赶紧换台。而另一部动画片的英雄私下竟和怪物们混在了一起，拿着酒瓶对女英雄做着下流的动作，看着女英雄避之不及的表情，简直刷新豆豆的三观。换台看看别的吧，这次终于看到了一个正常的动画片，开心一家人住在大房子里，天天都经历着新鲜的趣事。可没有想到镜头拉远，暴露了残酷的真相，开心一家人大房子周围满是乌烟瘴气的垃圾，原来这一家人的岁月静好、开心快乐是建立在环境污染和损害别人利益的基础上获得的。再看豆豆的年龄越来越大，他开始迷上了超级玛丽，可这个充满恶意的世界馈赠给玛丽的再也不是让他茁壮成长的大蘑菇，而是大大的中指和玛丽越来越营养不良瘦小的身体。豆豆不知道为什么越长大，电视里播放的童话就越残酷，奶牛的快乐生活动画片仍在播放着，可下一秒奶牛们就被送进了屠宰场，生吞活剥走上了人类的餐桌。广告里的肯塔基笑的是那么的快乐，可镜头外的肯塔基被注射各种化学药剂催生成变异巨型肉鸡，被拆卸的只剩下脊椎骨，还要微笑的让人类打电话吃它。有的广告更是动员所有的小朋友去买它的产品，买什么呢？会让人牙齿掉光光的可乐。政府会议上，一群牛鬼蛇神在为国家建设提出意见，总统的竞选演讲说的是慷慨激昂，可他的鼻子呢一直不断在生长，绕了地球一圈戳到了自己的屁股。现实中的超人也并没有办法维护世界的和平，他只能站在被战争摧毁的城市废墟上，看着夭折的儿童愣愣的发呆。猫和老鼠也并不是你看到的那样，事实上老鼠的家早就被狙击猫给打烂，老婆孩子也被击杀，没人能躲过子弹的速度。画面一转，群众们万众一心将独裁者推倒，齐声欢呼，但很快另一个又站了起来。世界从来都不缺独裁者，一个希特勒走了，还有千万个想站起来。
永远别指望下一个能救你。猪猪们虽然笑容满面，但却被屠夫敲打着脑袋切成了两半。小鸡仔们充满了活力，看着屏幕快乐的微笑，扑扇着翅膀飞进了搅拌机。机甲勇士们面对怪物战无不胜，攻无不克，但面对人形怪物普普的美元机甲、经济制裁等招式时，机甲战士们简直不堪一击，纷纷溃败而逃。底层人民背起了坐在金砖上享受的资本家，小女孩坐在变成一片废墟的庄园上哭泣。现实就是这么残酷，我们却总是努力地宣传着美好。所谓悲剧，就是把美丽的东西撕碎给你看。我们宣传的美好，不过是无数的悲剧强行拼凑在一起的东西罢了。这个世界的美丽并不一定是真实的，但这个世界的残酷一定是真实的。若只一味地沉溺于美丽而忘乎了自我，那么最后只能落得被这个世界残酷的一面捕食的下场。尽管大部分人喜欢沉溺在美好的假象里麻痹自己，但也总得有人站出来揭穿皇帝的新衣。